这就是我们浙江的鲍鱼，也叫酥鱼，吃起来外酥里嫩，爆汁的口感。今天我做的是5香的，在家里做也是很简单的，连骨头都是嘎嘣酥脆的。刚好家里面人说想吃鲍鱼了，今天我们多做一点，等一会儿粉丝朋友过来，我们让他们带点回去。做鲍鱼啊，越大越好吃。今天我们挑一条最大的，这一条大概4、5斤有了啊！我操，草鱼买回来啊，千万不要让老板给你敲死了，不然身体里面全是淤血。把它鱼盖打开啊，把它鱼鳃全部剪断，这也是一个放血的过程。只有让它血自然流干了，这个血才一点腥味都没有，搞了我一身的水啊！其实做鲍鱼啊，不管是草鱼、鲤鱼，哪怕是青鱼都是可以的，鱼越大越好吃啊！哎呦，还蛮有活力的。鱼已经清理干净了，里面的贴骨血啊、黑膜全部给它搞干净。现在给它分解一下，把鱼头切下来。鱼头我们可以留着干嘛呢？煲汤用。我们浙江的天气啊，跟女人翻脸一样的。前2天还是冬天，这2天变成夏天，现在又降温了。今天才10几度，太冷了。现在把鱼骨头啊直接砍成大块备用就可以了。它的鱼鳍啊、螺旋桨我们给它砍掉，一个是容易发腥，而且容易发黑，直接给它砍成大块就可以了。耶！切好的鱼啊，咱们稍微多来上一点盐，不要心疼盐啊，盐多一点，然后再来一点水，利用盐的渗透压把里面的血水啊、腥味啊全部洗出来。现在我们多准备一点葱姜水，把里面的葱姜汁挤出来。我们把这个鱼腌制一下，我们稍微来上一点点盐，盐不要太多啊，不然容易太咸了。把这个鱼啊腌制一下就可以了。其实我们浙江的鲍鱼啊，也叫熏鱼，也叫酥鱼，我们腌制个5到10分钟就可以了。现在来调一个秘密料汁。其实做鲍鱼啊，可以做5香的，还可以做糖醋的，还可以做麻辣的。今天我们来个5香的啊，桂皮1小片就够了，不要太多。八角来个3颗，香叶来个3片就够了。这些香料不要放的太多，不然的话有点苦苦的味道，有一点点5香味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准备多一点的水，然后把这些香料全部下锅，顺便给它调个味道。我这里是3到4斤的鱼，生抽酱油来上个1马勺就可以了。老抽给它调个颜色，只要个1/3勺就够了。调好的料汁啊，千万不要放盐，偏淡一点就可以了，因为腌过的鱼里面是有味道的。我们现在稍微来一点味精，不喜欢吃味精的也可以不放的。今天我们是5香味的啊，这个糖可以适量的少一点。如果说你是糖醋味的，那么糖和醋就要多一点。现在我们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烧20分钟，然后自然放凉就可以了。趁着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来炸鲍鱼。这个鱼块腌制好之后啊，不要洗掉，有一点咸味就可以了。现在捞出来，放在这个干净的毛巾上面，把水分吸干，不然的话一下锅啊，噼里啪啦的容易变成麻子脸。肯定会有人说我这个做法不正宗，配料不正宗。其实我只是想把它简化一下，让你们在家里面也可以搞定。不信的话，你可以看看我主页里面几百道家常菜了，总有一款适合你的。炸鲍鱼啊，油温很关键，大概6成油温，也就是180度左右。现在这个鱼呢，我们一条一条的往下放就可以了。刚下锅的时候啊，全程开大火炸就可以了，千万不要去晃它，不然的话鱼全部碎完了。我们给它炸酥、炸定型就可以了。炸了7、8分钟的时间，一定要把骨头都炸酥了才好吃啊！你看，金黄金黄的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现在油温升高，我们回锅再炸一遍，让它更酥更脆。趁着在复炸的时候啊，咱们把这个料汁啊里面的脏东西啊，什么葱姜啊，全部给它挑出来。记住了，一定要把滚烫的酥鱼放在冰凉的汁水里面。哇，听这个声音啊，就知道它瞬间的吸饱了料汁。第2锅也出锅了。泡个5、6分钟啊，这个就可以吃了。剩下的汤汁也不要倒掉，再买条鱼炸一炸，还是可以用的。很酥，很入味，而且里面骨头都是酥的。剩下的给粉丝朋友打包了，下次还想吃什么，评论区给我留言。